Thank you.
Bye.
千金，又羡金光自空三地。
你是幽州大道走回镇西三军领下陈恩正。上清大动京都，九天金车赴你上下，总督雷霆风妖掌渡天大法图，臣张大梅带领蒋班到东平台，率领陈方陈红即是定守千城上。习武之人自尊武器大高，不屈圣经严实天真，上清真经灵宝天真，太极现经道德天真，昊天金车玉皇上帝，勾陈信公天皇上帝，南极天王长生大帝，东天新斗紫薇大帝，承天效法后都皇帝气，东极慈父清贤上帝，九天雷族大帝，九天应牛雷神土化天真，大罗渡天上帝，上清紫薇冰六宫，太乙大天地君，这天通天大帝，摩天竺地君，九天可汗师降临正经，九天财房师运用保卫妙法正经，上言道正经，中言地子正经，下言辅正正经，上清热宫太阳地经，尿壶素药太阴黄经，天罡大圣紫真心经，南斗六师演出心经，北斗七言解厄心经，东西东三德心经，三台八盖心经，二十八宿心经，设功臣心经，就是架子心经，金木水火土五德心经，四季四要心经，十一天要心经，普天心德震楼万象破寒经。祖师太行上香正义正经，祖师三通四福进入法科足贤正师，祖师本敬本派，敬其祝三师调一阵子。祝其三神除求网络三千正经，上清三毛四面正经，王王灵章杀生调虎火是汪正灵，宗师起教前程后度，历代杜林先生慎重，雷霆一福二用三十五雷破干杜氏官将级兵，上清正义王麻赵氏福音温康六梦四大元帅，雷霆邓兴张涛彭九狗屁八大天君，天朝太皇万福正经，地福至尊北阴丰都大帝，随福福山丹人大帝，阳福至尊东岳泰山天齐灵神大帝，四月四山圣地，五月无关夫人，六月朝廷官官慎重，当年太岁寺的正神灵坛孝子记忆神言，奉承为盼道一仙，无形无相体自然，只系东来三万里，喊关西渡五千年，金科玉立方方布，凤展龙当渡渡城，开天辟地万物分，常道显道得真经，三界四方千真万分，西藏进香普通供养。传法中坛风师雷霆运化坛，本坛为国内弟子受祖师，供奉太极诸坟阴阳四坛，请求诸函官李老君从东周而演教，白鹤鸣县山张正恩自西蜀以留科，上以护国贵族，下以进屋立门，古今不明儒道并行，龙虎三种练大胆，六天不寐不抱寒，自从跨过归雄城到复兴宫祭四年，曾是三天不下陈恩正。降家扶持
茂重片平，曾仅次作为中国江西省鹰潭市龙虎山四汉天师府中村寺内郡主，奉道吉祥，社交佛香，拜文奏明，升职给您播讲宝泰弟子。张庆伟、李波、陶超、李斌、黄琦、季龙、贾金燕、郑志刚、葛金香、吴银贵、左景平、任章峰、金一、杨成都、陈延同、睡国侠、沈军、石淼、李智慧、徐启栋、张浩、唐国平、杨年年、康小新、杨龙、张辉子、魏荣臻、池俊义、赖雅浩、林荣昭、张慧仙、马娇鹏、黄鹿龙、于红、白松松、王斌、刘素、梁清波、吴生健、康海峰、杨林仁、刘志健、田永忠、陈玉国、林满、方瑞海、林明贵、王水和、程怡、王殿勇、李松、冯正春、李慧良、林毅、吕学谦、林本顺、冯杰、李福亮、陈军、刘丹平、包红利、王小祥、胡立辉、杜怡明、王延景、冯焕伦、张德武、周万先、耀立军、陶永显、吴涛、杨安国、吴仲科、王国杰、黄万春、吴左清、陈东来、戴书龙、王亚峰、周仁东、赵雷、鲍正生、胡红平、郑仁健、杨杰、燕华武、赵建长、魏小琼、孙宝勇、朱红芳、徐恒前、皮亚文、刘守富、舒华、张台丹、顾飞、翁庆珠、李秀琴、周军、郑慧祥、周金造、陈亮、周存富。姚冰冰、周文荣、李维忠、杨森天、彭勇、宋伟、许新奇、于凤玉、陈丹松、刘英光、郭金花、苏秋芳、苏秋芬、杨伟丽、李连俊、赵浩涵、叶霞红、吴玉洲、徐良荣、雷建林、王永庆、王春华、詹宇、雷开树、乔恒阳、别道生、杨新昌、吴老三、王宏伟、王三长、于海洋、于礼国、王培林、吴木生、郝文奎、王祥兴、吴金星、杨立斌、郭明奇、邱汉辉、于孔奇、李善春、林秀金、谢汉周、陈明强、林康成、周超、陈继平、梁国强、张兴德、王泽堂、杨国才、周伟、赵俊堂、黄关达、李代凯、张本良、许泽摩、郑宗仁、邱良山、杨金、林蕊密。以上弟子们带齐了千层百态。同朝光宗炎炎，弟子中但身居凡尘，天地人伦，成天地富宅，真木神圣匡扶之德，真皇有达报全无，进修教典答谢平恩，此取金月初三的旗舰受禄教典，公章雷师于天师府立坛自行修建，这一吉祥初五了，开坛请水讲经，初六了安龙殿土三观忏，
初七日生魂发作，天师饱餐，起司阳方挂榜，初八日参神业主，开启传度寿路，初九日道德经讲解道门死归清净经，初十日颁发指点，经录上表可以圆满顺圣等教仪，上齐天地洪恩，下保男女抗台，龙吟百福福佑方来，涂盖熏喜思，成领之前切除一巨舟，天庭地壁简称南北斗府，七行三官九府生成阳符驾宁，迭行雷霆官将城防设施，明昭君壮通宫朝府时，当房土地传递等神，一文何属各衙去除，停止照应一颗修缝外，府院一层上达寇穷苍，万神赐福保平安，三官大帝垂百福，十方众生降千祥，四农工商皆比及，男女老幼俊安康，求谋随意财源涌，世袭翻言福寿长，不入温风聚天面，贼盗官非西前藏，所言未尽蒙庇佑，同其大道过五江，今亦以文又成共担，三清大的正门是福万神动间，实为中华人民共和国岁在戊戌年，十月上晚两旦聚义把脉金口三唱。
万父们敬当先。
Thank you.
做对汉还做人民，三做风起是做人心，五做民主就做人民，七做天赐必得发生。金夫财道不得求天，万物气色发出一尘，一路昊天一方上帝，正在万岁之内。
自信太保为宁塞不林铁镇闭关，还选奉雄四雄猛将，刘璋赵师叔五大蛮人，及其旗号四大神将，天罗神赵章，地罗神易容，太闲三千修杀驾马五千骑兵，行身天差张廷侯解赴考判或判官，五要杜廷芳杨将军，这次上将青龙要道李将军，杜家桃翠如殿斗四大天兵，九天五面大将进到共朝刘金火人大将，五方北路杜比大将飞烟走佛七殿奉陪，遣使万将西府道判入室之将。三副陪在东楚司令府大帅。
大老兵丁三林子孙子家四家相夫臣子一上文字兵风迎千丈一丈东兄子子干戈西子关子又关诸天成朝与你日照三朝灵光彼此朝路三家兵用山同手公朝父子徒弟等心臣子引领同公为制造天官神父真是十八衙门讨安全共曾经接力百姓共起一个神官共应征贪着名字有无三名战役高中机器九州军道要做外道要梦保佑人心广用诸界共命这地方大山山上天一百一封地最细腻雄先私信阴沉无地的四感今日天阴无息年三鸟出气来即是法华向来官为县都宇宙调度灵通两环地上下混营派不同公朝扶持土地神神将把地分自封进来数化奏迁牺牲为昌公文骗子地球神父正式一书请进请先们办下事先问请属过办公事件可有六天过去九族外道要头望心组建公文的一场大赛便于矫饰事先乃当为民通城大会上打天庭公言三界高分下四方皆身方向反击独秀风这批前程上大警方下班又是速度正对奉天唯有神州出入文臣天人人言如何教父人家裸殿让我奋奋请差冠将副驾引问你的天界是让造化下
必引奉祖先臣大道。